殉葬与陪葬是有很大差别的。殉葬是把器物、家畜同死者一同放入墓穴，希望死者不会孤孤单单。以人殉葬是古代丧葬常有的风俗，但是分为自愿或逼迫两种方式。今天我们来了解一下古代帝王身故后最残忍的活人殉葬。我国史书关于活人殉葬的记录有好多，身份地位显赫的人身故后，他们就会有殉葬者，而且是活人殉葬，不仅是为了死人不会去往天堂的路上孤单，也是为了可以展示出故人高贵的身份。根据有关记录，秦武公身故，初以人殉死，从者66人；秦穆公身故，从死者177人。此中居然另有三位他们生前的亲信随着一同殉葬。秦穆公死前就想让群臣同他一同死去，因而在酒会上，他趁大众喝得晕头胡脑时说：“我们君臣生时同乐，身故也要同哀呀。”偃息、中行、真虎三个大同不知为何愿随秦穆一同驾鹤西行，谁也没想到穆公身故，他们就真的跟从进了秦穆公陵墓。你以为这就算是活人殉葬的最高地步了？不，远远还达不到残忍的地步。1987年5月至1988年9月，文物部共同引黄调理池工程队在濮阳县城西南隅溪水坡开掘出仰昭文明时期三组棒彻龙虎图案。与此同时，我国考古学家还发现了三名少年，他们分别在墓的东西北方齐膝堪人骨，长 1.15 米，四女性，年约12岁，头有刃伤，十分惨状，像殉葬者。棺木出土后，历史学家对这三名少年做了认真的研究，有意外收获。这些孩子在世的时候居然喝下了一肚子的水银，不只是这样，他们的身上另有多处洞眼，他们的皮肤上还被涂了一层银粉，这使他们成为名副其实的标本，即使再过数千年，他们的皮肉也不会腐败。这是何等的丧尽天良啊，居然如此虐待年幼的儿童，藐视人权，其背后的真实缘由也让国人愤恨。